手拿国家公园摄影机合影，齐柏林和沈一鸣两人生前是好友，当年沈一鸣也全力帮助齐柏林身后事，如今却因为黑鹰坠机而殉职。齐柏林儿子第一时间得知消息非常难过，因为父亲那时候出事也是早上出事，然后也状况也都不明，然后等待了一整天之后就是传来噩耗，就是其实这个过程的煎熬跟心酸，我觉得我是能够体会。齐柏林生前与国军渊源，从2012年拍摄建国百年纪录片，到隔了两年合作空军救护队60周年影片，2015年再拍 UH1H 回娘家，这段时间沈一鸣都全力支持。非常感谢他，就他是一个很低调又很谦虚，同时又很温柔的一个人，都很信任我父亲，那所以整个合作过程其实是非常顺利愉悦，甚至比跟私人企业合作还来得顺利。我爸爸的博爱不仅限于他的家人，更广西整个台湾。2017年，齐柏林在场勘过程不幸坠机罹难，沈一鸣领着国军弟兄献花鞠躬，一一向齐柏林家属握手表达关心。那时候遗体要从花莲运到台北，其实非常的不容易，不管是坐车坐火车都很不方便，最后一程能够走完也是仰赖就是空军跟总长的帮忙。后来公祭跟音乐纪念会的时候，其实都是总长代表国防部来。沈一鸣生前广结善缘，就连台大校长管中闵也po文敬悼沈一鸣，还附上两人演讲后合照，国军痛失英才，各界惋惜。记者林永明、李玉涵台北报道。